各位老师、同学们，大家好，我是来自机械工程学院的魏一凡，很荣幸在这里作为新生代表发言。在这翻开人生新篇章的时刻，我提议让我们用掌声向一直为我们默默付出的老师和爸爸妈妈们表达最真挚的感恩和敬意。当然，我们也要为自己默默鼓掌。每一个有机会来到这园子里学习和生活的清华学子，在旁人看来或许都是一段传奇，都是传说中别人家的孩子。然而，只有一路走来的我们深深地知道，唯有梦想和坚持，以及在每个选择面前都拿出了舍清华其谁的果敢，我们才骄傲地站在了这里。在这奋斗的过程中，我和许多同学一样，都曾经将清华园的照片贴在书桌旁，但那只是用来激励自己的目标和理想。然而，随着一次次的接触，清华在我的心中有了更加立体和深刻的内涵。它蕴藏着的是情怀的厚重与理想的光芒，使我的内心感到无比沉静。在暑校期间，我曾听学长讲起赵家和老师。老师最爱教书，毕生勤俭，却默默地为贫困学生捐助了1500万。这就让我想起生活在瓦尔登湖畔的梭罗，用最简朴的生活容纳着一颗丰富而深刻的心灵。这种沉静朴实的生活与脚踏实地的态度，或许会给我们略显浮躁的社会风气带来一阵清风。在飞速发展和转型的当下社会，人们常常急于找寻捷径，敲开所谓成功人生的大门，却难以潜心于自己真正热爱的事业当中。有人不乏失望地说，名牌大学的学生正在变成精致的利己主义者，这样生命还有其本应深刻和有意义的内涵吗？钱包鼓胀了，物质丰富了，思想和精神却愈发的麻木和萎缩。在这样的潮流中，我也曾以为大学生活的意义就全在于分数。可是当我投入到一次次的社会活动当中，我的视野变得更加开阔，心智变得更加成熟，也隐约感受到一份沉甸甸的社会责任感。去年我有幸作为学生代表参加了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仪式。当我聆听着老兵平静地叙述那段沉痛的回忆，就仿佛看到了残酷时代的鲜血淋漓。当我徘徊在遇难者名单墙前，就仿佛听到那曾经鲜活的生命在哭泣。这些场景都深深地触动了我。今天我们已经成为清华的学子，我们肩上承载的不仅仅是个人的荣辱成败，更是与脚下这片深沉的土地同呼吸共命运。于是我的心中便有了一个实业强国的梦想。虽然祖国的经济飞速增长，综合国力日渐增强，可是当前的中国制造中，我们还有很多落后于人甚至受制于人的地方。来到清华，有了前辈们的精神感染，我决心在机械学院刻苦钻研，不断精进，在我们这一代实现由中国制造变为中国创造之梦。这样的历程，想想就让人觉得心潮澎湃，热血沸腾。正如马克思所说，青年在选择职业时应遵循的主要指针是人类的幸福与我们自身的完美。如果我们能够投入到增添人类幸福的劳动中去，我们所获得的就不只是局限的自我的乐趣，而更与千百万人的幸福联系在一起。
抱着这样的信念，我们相遇在美丽的清华园。相信我们在即将开启的大学生活里，都将找到和践行自己的人生理想。站在这梦开始的地方，此刻我想大声说，清华，我们来了。谢谢大家。